想在国院上当，果然是一个说不开人啊！小燕说你要把配方卖给竞争对手，人王药业上市在即，王家绝不会允许有任何奇怪发生。我为了这个配方，连续3天没有合影，半年没有离开过公司。天津开公司，还是上一周我在曹总台前晕倒才去的医院。你们收我买配方？上废话！小燕是不可能撒谎。好了，有了这个资本，我们王家就能在医药界站稳脚跟。这个配方就还有这个用处？你是我的，还给我！李周啊，李周，你说说你，既然流浪在外，为什么要回来呢？不死，我就无法心安理得地享受王家全部的爱，独掌人王药业。小燕，先别回来，快离开这里，不然我们都得死！好啊，我的好姐姐。走了，走了。费尽心思想要讨好的家人，却这样养子的话，陷我于死地。既然老天给我重活一次的机会，这一次。我要撕碎你们的伪装！李正，你个小偷！前世就是今天，王艳诬陷我偷了她的玉佩，被王家人骂了一遍，把辛苦3个月的实验成果让给王艳。你死，还敢躲？躲什么躲？做贼心虚了。上次偷我的项链没钱，这次又盯上小燕的玉佩，孤儿样出来了，就是改不了硬骨头。你哪只眼睛看见是我偷了？还是说，仅凭他人的一面之词，就可污蔑是我偷的？李周，你打架在学校记过的处分，是爸托人才帮你压下去。你身上这身衣服，是小燕穿旧了送你的。做人啊，要懂得感恩，别总想着偷鸡摸狗，父权色相。小周，快给你爸认错，给小妍的玉佩拿出来。感恩你们把我关进这间连狗窝都不如的储藏室，感恩王爷顶替我的身份活了10几年，享受属于我的一切，还是感恩你们现在堵在门口，为了一块我都没见过的玉佩，就拿鞭子往死里抽。爸，算了，不要因为我和哥哥吵架，玉佩丢了就丢了吧，只要哥哥能消气就好。其实我知道，哥哥他不是故意的。走，翻开点朝天，箱子、柜子、抽屉、床板，墙壁都别算过。一会儿找到我打断你的腿，重新扔回孤儿院。哎呀，会不会在床底下呀？竟然没有！跪下，把你刚才污蔑我的话咽进去，再道歉。
你啊！你在大街上打我！小周，你疯了吗？他可是你弟弟呀！还有你，一进来就嚷嚷着说我偷你的东西，证据呢？客厅、走廊，甚至你卧室门口装的都有摄像头。要不要看一下监控录像，看看你丢东西那天？我是不是一直在地下室改论文？李总，你个野种，你还想打我不成？我可是你二姐。李周，你真的是心胸狭隘，没想到你竟然想要伤害自己的家人。难怪小燕说你在学校性情暴烈，成绩倒数，人品低劣。本不想管你，可我是江城大学的教授，你让我的脸面往哪放？这几年，我一直是院系的前3。我每年靠拿着奖学金过生活。过年我送给你的钢笔，是我拿国家奖学金换的。送到这瓶酒，是我勤工俭学攒的。怎么到你口中，我就成了成绩倒数，人品低劣？怎么这么说？那小燕明明说你在学校每次考试都挂科，徐克老师电力举醒你的，这怎么可能啊？要不要我现在给系主任打个电话，让他把我的成绩单念给你听听啊？哎，吴野，小燕跟我说过多次，这几年你在学校里打架斗殴，在公司实验室里什么都不做，仗着王家人的身份为所欲为，来狡辩。什么都是你的小燕说的对，你的小燕说的对。既然如此，你的人王药业也让小燕帮你引领上市啊！她一个连数据都能抄错的人，你指望她能把公司给你带向哪里啊？王峥，过来，办件事，把东西签了。你叫我什么？你敢再叫一遍？我叫你王峥！怎么，就凭你也配做我的父亲？这是断亲协议书，从今天起，我和王家彻底断绝关系。从此以后，你们是你们，我是我。叶子，本初就不该把你从孤儿院接回来。少废话，跪下签字！你虐待了我这么久，也该到此为止了。签！靠着我现在就把你们王家做的那些龌龊事捅给媒体，黄岩顶替我的学籍，王之夏学术造假，以挪用公款给小儿子买别墅，这些事情我可都一清二楚，选吧！我的耐心可不多了。哥他一定会回来的，都怪我。别管那个逆子！小燕，下周我的医学交流会上，代表人王药业参会，我已提拔你为副总，把新药硕举亮出来，为我们人王药业上市造势。可小周说10%实验鼠出现急性肝衰竭，那是属体质差，姐，你可别被吓傻了。我听说康泽药业的千金周瑶小姐要去参会，小燕可要好好表现。要是能得周小姐的青睐，那我们人王药业就会搭上周家这条船，上市融资还不是手到擒来？康泽药业，那可是华国医药界的龙头，他们不光笼络了半壁医药市场，
房地产、新能源都有布局。华尔街那帮人见了周老爷子，都得点头哈腰，说他们能撬动全球金融命脉，都不为过。爸姐，康泽药业的副总周明宇和我那是过命的交情啊！他现在可是周药跟前最得势的红人，他说句话可比研发总监还管用。明天我亲自带你俩去见他，让周副总在周小姐面前替咱们多美言几句。往后咱人王药业想搭上周家的船，那还不是易如反掌啊！真的？我们什么时候搭上这层关系的？怎么不早说？我就知道我们家小燕呀，最有本事了，不像某些人，除了给家里添堵，啥能耐都没有。看来呀，我们王家的好日子这就来了。以后我就和王家彻底没有任何关系了，只是实验室的那些配方。我竟然能清楚记得前世所有新药配方，药理学知识更是领先这个时代20年。对了，今天是周五，康泽药业的周瑶一定会在公司。周瑶每周五都会在总部开研发会，他的团队上周刚公布新药临床失败，这不就是等着我送答案上门？师傅，康泽药业，麻烦快一点！我要见的人，今后能不能坐稳商业女王的位置，全看我愿不愿意给他这个机会。红姐，全员通宵，就算挖地300把问题救出来。周总，请留步，我这里有一款药物研发项目，想与贵公司合作。请问你是哪家公司的？我记得康泽药业的合作名单里没有传销活动。还没有成立公司，我希望周总可以出资100亿，帮我成立新公司。你在跟我开玩笑吗？现在离开，我可以当做没看见。你们那款新药的研发失败，不是因为抗体活性低，而是你们选的靶点有天然缺陷，就像在流沙上面盖摩天大楼，而我能把地基换成钢筋混凝土。就这，就凭这个想让我投资100亿成立新公司？像贵公司这种新药的配方，我还有几十种，比如这款针对乳腺癌的抗癌药物，比罗氏那款至少领先3年。当真？周总如果不信的话，现在可以让你们的研发团队验证一下。要是方案真有你说的100亿不是问题，但我要占新公司50%的股份，最多20%。我这些配方的价值远不止100亿。周总如果觉得不划算，就此打住。跟我上去，实验室里的设备齐全，是骡子是马，先验验货再说。钱是在实验室里熬废了3个月，那些配方早就刻进了 DNA 里。7组交叉验证的结果刚出来，你的那些新药配方比实验室数据库里的标杆数据还要漂亮。昨晚董事会连夜召开视频会议，100亿投资，全票通过。下周6的医学交流大会，我爸特意推掉了瑞士的行程，他说他想要亲自见见能让我赔上整个研发部预算的奇才到底长什么样。替我谢谢周总，我敢保证，这笔钱会是康泽药业成立以来最划算的一笔投资。不过我有个附加条件，从下周起，你得挂个康泽药业常务副总的头衔。咱们公司新药研发到了关键节点，关键时期，得有你这样的人亲自坐镇把关。可以，但研发部的人事权得归我管。像你这样的人才，别说是研发部的人事权，就是把总监换成扫地阿姨，我都给你签字。你先在休息室眯会儿，我去生产车间盯一下市场。哦，对了，下午2点，法务部的人会带你去注册新公司，名字想好了吗？
就叫周安生物。李周，你怎么在这儿？准备拿着你在人王药业偷的数据来康泽药业招摇撞骗？我看你就是个贼！王家白养了你20多年，养出你这么个专偷技术的白眼了。周总，你可看清楚了，这人就是之前在人王靠着篡改数据混吃等死的，今日到您这儿来，指不定啊憋着什么坏水呢。李周，我劝你趁早滚出康泽，王家的技术不是你能染指的。识相的话，赶紧把偷去的配方交出来，不然让你在整个医药圈混不下去。怎么不吭声了？被我说中了。我看你手中这杯咖啡也是偷来的吧？我看呀，这也是用偷来的钱买的吧？李周啊，李周，你说你这辈子就只会偷吗？说完了。我操！你敢泼我？李周，你疯了！我杀了你！王副总刚才说什么？我没听清，再说一遍。松手，不然我现在就叫保安过来了。这是康泽药业，不是你们王家的祠堂，撒野也不看看地方。还有，你到底是谁？周总，这个畜生在贵公司行凶，我要求必须严惩这个逆子。正好，既然你们人王药业的人也都来了，就叫上你们的高层去会议室，我也该正式和你们认识认识了，顺带发挥一下我的职权。你也配安排我做事？配不配？和周瑶周总打个电话，问问他，我李周有没有资格召开这场会议？什么？放心吧，小叶，李周在公司当众打人，现在又坐在主位上发号施令，这是摆明了把康泽的规矩当摆设。现在召集这么多人来，摆明了是要公开处死。看来康泽是要发行业封杀令了。这个逆子在人王就敢篡改数据，到了康泽更是无法无天。但愿他别连累了我们跟康泽的合作，否则饶不了他。今天，人王药业的团队过来和康泽谈合作，现在表态，谁赞成，谁反对。首先，我表态，我反对。逆子，你是疯了吗？那个位子也是你能坐的，还敢谈反对？给我滚下去！哎呀，真是应了那句老话儿，要想人灭亡，先让人疯狂。希望他别连累我们人王，毕竟我们是带着诚意来的。他以为他是谁呀？以为康泽是给他开的？周总还坐这儿，轮得到他说话？我身为康泽药业的执行总裁，也反对。反对！很好，全票通过。接下来第二个议题，开除周明与周副总，谁赞成，谁反对？我赞成。赞成。很好。第三个议题，从今天起，康泽药业全面终止和人王药业的所有合作，谁赞成，谁反对？我赞成。周总，你是什么意思？我们人王药业带着十足的诚意来谈合作，你怎么能听信这个逆子的谗言？逆子，王总，我倒是听说你把养子当宝，亲儿子当草，真不明白，放着真龙不捧，却把牛婿当人，究竟是什么做的脑子？真龙，周总，你这是什么意思？经过我们康泽药业7组研究员交叉验证，李周先生手里的新药配方，每一款都足以让现在的治疗方案彻底改写。他脑子里的医学、药理学的知识，比现在每一款教科书都足足领先20几年。我们已经正式聘请李周先生为我们的常务副总裁，以后他的话就是我的态度。什么？不是一个连培养基都配不明白，一年到头只会在实验室睡大觉的废物吗？你管一个能让绝症患者多活几十年的人叫废物？王总，你的眼睛怕是20年前就瞎了。
否则怎么会愚蠢到把真龙往来，却把废物养子当宝贝？不，这不可能！我怎么会把真龙往外推？王总，现在纠结这些没有任何意义。康泽药业和人王药业的所有合作，从这一刻起正式终止。所有的违约金，法务部会按照合同条约一字不差的记到你公司。法务部已经把中安生物的注册资料准备好了，现在就差你的签字了。走吧，别让他们等太久。小燕，到底是怎么回事？你不是一直说李州那个逆子连培养基都配不明白，现在怎么手里藏着还有改写治疗方案的新药配方？爸，周瑶呀，她就喜欢这种长得帅的小奶狗。李州啊，就是靠脸吃软饭的废物。那什么检测报告，指不定啊，就是周瑶找人伪造的。他们刚刚是在演戏啊。对，肯定是在演戏。等着瞧，下周的医学交流会，周启山老爷子会亲自去。只要之下的论文得到周老爷子的青睐，我们人王药业不仅能拿到康泽的投资，还要让周瑶知道，康泽能做主的人从来都是他。没错，周瑶呀，现在就是在瞎胡闹。周老爷子他可是挂着华中医学的总编，最注重学术硬实力，眼里可揉不得半点沙子。李州那半吊子的水平，连老爷子的面未必都能见到啊。是啊，爸，知夏姐可是江城大学的教授，这些年国内外核心期刊发表了多少篇论文？只要他以我们人王药业为名义给华中医学投稿，凭他的实力，肯定能一鸣惊人。到时候，老爷子自然站在我们这边。王爷，数据什么时候能发给我？再这样等下去，那篇论文就彻底被打回了。爸爸特意交代，要用这篇论文让周老先生刮目相看。你想搞砸吗？姐，我也没办法呀，实验室的离心机和测序仪都坏了，数据导不出来。你再等2天，维修师傅明天就到。等？还要让我等多久？以前我有需要的时候，李周总是第一时间把数据发给我。你呢？这次到底是怎么回事？姐，不是我故意拖，之前这个抗癌实验的数据一直都是李周在负责记录数据，现在他一走，直接撒手不管，好多关键数据都没同步到服务器里。要不你打个电话问问他，以前他最听你话了，你开口他肯定给。你不是说他一直都不学无术，在实验室睡觉混日子吗？现在怎么又说重要的数据都是由他在负责？你之前可不是这么跟我说的。姐，这不是他在使坏吗？他知道这个数据重要，他走的时候故意把本地文件删除了，他就是想坑咱们人王。这几天我一直在恢复数据，可就是弄不出来。行，我就问问他，就当给他改过自新的机会。他还真以为离开我们王家，他能混出什么名堂来？李周，我是王之夏，我需要上周5人王药业新型抗癌药物临床实验数据，你现在就发给我，待会儿我把邮箱发给你。你是没睡醒，还是没搞清楚现在的状况？李周，你什么意思？怎么敢这么跟我说话？你以为你是谁啊？还是那个把我当仆人使唤，让我端茶倒水还要看你脸色行事的王教授？你给我听好了，王之夏，有多远混多远，别烦了。李周，我可是你姐姐，怎么敢这么跟我说话？我们王家白养你了这么多年。姐姐，你什么时候把我当过弟弟了？醒醒吧，我和王家早就已经断亲了。哎，那个王艳不是你们的新奸宠吗？说他样样比我强，你不是要数据吗？问他要来。
姐，你别跟李周这小子置气，他就是故意跟咱们作对，想让咱们投稿失败。不过您别担心，数据的事儿我再想想办法，说不定明天维修师傅修好设备，就能恢复一部分的。恢复？你都已经找了3天了，连数据碎片都没有找到。华中医学那边越催越急，再这样耗下去，那篇论文就彻底黄了，还怎么跟爸交代？怎么在周老爷子面前露脸？既然李周不给，那就自己编。反正王之下只看数据结果，未必会深究过程。姐，其实我还有一份备用数据，是之前李周和我对接的时候我偷偷存下来的，只是还没来得及整理出来。我刚才一时慌了，忘了这茬。你有备用数据，怎么不早说？现在就拿给我，我整理投稿。啊，姐，你别急，这份数据是手写的，还没录入电脑。今晚我加班弄，明天一早就发给你。您先休息，别熬坏了身体。投稿的事儿有我的。行，抓紧时间，明天之前必须给我。李周，没有你，我们王家一样能成功。我要办事确实利索，这么好的办公室，这么快就敲定好了，我也得投桃报李。下周医学交流会，周老爷子要到现场，既然他是华中医学的总监，这份见面礼应该能让他记住。这篇投稿的文章叫《反向构建先导化合物》，又是哪个小实验室靠噱头博眼球？这种技术，国外很多顶尖团队都没有突破，国内怎么可能有人做得出来？反向构建先导化合物啊，需要100亿级别的数据作为支撑，还得有精准的分子模拟算法。目前国内最顶尖的实验室都摸不到门槛，估计又是一篇凑数的论文。但这篇文章的逻辑链像手术刀一样精准，数据推导步骤也很完整，不像是瞎编的。郑世贤教授，你快来看，这篇论文里提到的反向推导算法是全新的，按这种算法，药物研发周期能压缩至少1半。李恒，你也一把年纪，怎么还是这么容易激动？上个月有个团队还大张旗鼓地宣称发明了癌症疫苗，结果呢，不过是把流感病毒蛋白换了一个标签儿，最后被同行扒得连底裤都不剩，闹了一个国际大笑话。这篇论文这里计算用的参数是我们实验室联合剑桥大学刚刚校对完的新参数，原定明年3月份才会在《自然》子刊发布。这篇论文作者是谁？他怎么会有这些参数？作者是李周，单位是周安生物。要不然我现在给周安生物对接人打个电话，或者直接给李周发封邮件，询问一下具体研究情况。不用确认，光看这个参数应用和算法逻辑，就知道他的这项研究一定是医学界跨时代的突破。用这个反向推导算法，至少能让靶向药的研发周期缩短1倍，是，甚至可能解决多个困扰我们多年的研发难题。李周，这个名字怎么这么熟悉？是不是在哪听过？是不是哪个学术交流会上见过？还是哪个团队提到的合作方案里提到过？不管了，李恒，立刻启动紧急审核程序。这篇论文跳过外审，直接由我亲自主审。另外，马上整理论文的核心摘要和数据图表，整理成英、德、法3种语言，连夜送利贝尔医学奖评审委员会。这篇论文绝对不能埋没。对了，周总，刚好有个坏消息告诉你，我们那款重组转移因子临床结果已经出了，不像某些公司雷声大雨点小。据我所知，贵司的临床结果还没有全部出来。王副总这是学会未卜先知了，还是说你把小规模试错结果当成临床通过了？小规模？周总怕是消息滞后了吧？
我们的核心疗效数据早就出来了。短期疗效数据好看罢了，长期安全性数据没补，副作用检测也没做，就敢拿出来啊？我赌3分钟之内就会有临床患者闯进来找你要说法。一派胡言！我们所有患者都有随访，根本没有出现副作用。李周，你少在这造谣，想破坏我们人王的名声，没门儿！等我们治好了全国患者，你们的新药就只能拿给母猪做产后护理了。周总，我好心提醒你，千万不要被小人蒙骗。让你再得意几分钟。前世临床患者出了问题，被你们打压不敢站出来，这一世，我要你们血债血偿。让患者做准备。尊敬的各位来宾，大家好！医学学术大会现在开始。首先有请人王药业副总王燕为我们带来重磅研究成果分享。各位同行，今天重点介绍重组转移因子。2期临床数据显示，免疫缺陷患者服药之后，90%恢复正常水平，不良反应仅1%。王副总，您这组数据也太惊艳了吧！这是不是意味着免疫治疗领域的历史就要被改写？未来这款药一旦上市，市值至少翻5倍。看来我们要赶紧找关系，若是能买到原始股票，这可是稳赚不赔的买卖。那都是我儿子小燕的功劳啊！从靶点筛选到临床实验，小燕她熬了300多个通宵。我们人王药业就是要做国内医药行业的领头羊啊！那是当然了。我们家小燕呢，从小就懂事聪明，比那个逆子啊要强上100倍。幸亏当初我把她赶出家门，这才是我最正确的决定。姐，等会儿周启山老爷子就要到了，他看到我们这款新药的研发成果，再加上你投给华中医学的那篇论文，肯定会重新审视康泽药业和我们人王药业的关系。到时，我们就能重新搭上周家这艘大船。我们王家的实力摆在这儿，靠的是实打实的研究成果。李周那种走偏门靠女人的人，就算一时风光，终归是根基不稳，早晚会因为急功近利害人害己。王总，咱们以后可得多多合作呀。没错呀，王总，你们这款新药填补了国内的空白，人王药业就是以后的龙头老大呀！龙头老大，人王药业这样的黑心企业，他也配？各位，我叫林虎，我父亲林建国，半个月之前参加了人王药业新药的临床试验。你们当时拍着胸脯保证，说新药绝对不会有任何生命危险，还能减免后续的医疗费用。我父亲抱着很大的希望去试了药，试了不到3天，他身体抽搐，器官衰竭，甚至他今天早上在家门口断了气。你们人王药业丧尽天良，草菅人命，快还我爸命来！什么？人王药业药物有问题，还吃死了人？你胡说八道！我们的临床试验都是严格审查的，怎么可能会出现人命呢？我看呀，你就是收了竞品公司的钱，故意来捣乱的。保安，保安在哪里？保安在哪里？快把这个闹事的疯子给我赶出去！胡说！这是你们给我爸的药，每日3次，每次2片，都是我亲自看着他吃的。还有，这都是你们让我交的临床试验押金的费用。我今天早上还去人王药业想讨个说法，结果呢，你们的人不仅不解决问题，还把我摁在地上打了一顿，还说我爸是老东西，体质太差，死了活该。你们看看我身上的伤，
这就是你们正规企业办的事。王爷，你别装了，你们这款所谓的新药，正常免疫细胞的误杀率根本不是1%，而是43%。你们为了通过审批，欺骗投资者，擅自伪造了所有的实验数据，把原本致命的风险改成了所谓的安全范围。宇宙，血口喷人！人王药业是几十年的老企业，怎么可能有违法乱纪的事情？小叶，别跟他废话，快报警！警察来了，这个蒙头谎言的疯子抓起来！警察是该来查查了，这是我托人从参与临床实验的医院拿到的关于林建国先生的原始检测报告。报告中明确显示，林建国先生在参与实验的第2天，细胞免疫活性就下降了60%，而你们却在公开数据中把活性改成提升了12%，这不是草菅人命是什么？不可能，不可能！你怎么会这份报告？若想人不知，除非己莫为。王爷，王家完了！这下王家全完了。周老爷子来了！周老爷子来了！周启山先生来了，他一定是看了之下投给华东医学的那份论文，这是被财阀所打动，今天特意来到这儿。我们王家今天机会来了！肯定是。知夏姐这些年国内外发表了多少篇论文，业界都说她是医学天才。周老爷子最看重学术实力，到时候肯定会站在我们这边。没错，只要周老爷子认可我，就算小燕的新药出了纰漏，只要周家肯与我们合作，我们就会渡过难关。还是我们知夏明白，不像那个逆子，就算他搅黄了小燕的新药又如何？到时候靠知夏的论文，照样周家为我们撑腰，让大家见证我们人王药业的实力。知夏，小燕，周先生今天亲自来这里，为我们人王药业站台了。今天咱们王家可是蓬荜生辉呀！李先生，你投给华中医学的论文啊，我已经看了。你提出的反向推导理论，这简直是具有划时代意义的突破啊！我们已经紧急联系了专业的团队，把论文啊翻译成了英、德、法3国语言，连夜提交给了利贝尔医学奖评审委员会。就算是拿不到任何奖项，也足以啊在全球的医学界让他们看到我们华国研究者的实力。天啊！李周居然获得了周老先生的认可。周老先生过奖了，我只是做了我应该做的。比起这个奖项，我更希望这个算法可以尽快应用到临床医学，给更多癌症患者带来福音。说得好啊，这才是研究者该有的初心。你放心，我已经组织了全国的医药高校开展专业的研讨会，你的研究理论啊，让它尽快落实。对了，后续新药的研发有任何的技术需要，华中医学都将免费提供专业的学术支持。有什么需要，尽管来找我。妈，那周老爷子不是说好了给我们人王药业站台吗？怎么和李周关系那样亲密啊？完了，全完了！周先生，你是不是搞错了？我们人王药业的知夏也给华中医学投稿了。你看到那份论文是不是知夏写的？一定是李周偷了他的研究成果，是剽窃。搞错，王之夏那篇论文实验数据都是在实验室里错过的。要不是看在你年纪大，不想让你们王家在全国的媒体面前丢尽了脸面，我们早就联合了药监部门和教育部，
追究王之夏学术不端的责任。哼，你居然还诬陷李先生剽窃，真的是厚颜无耻！我没有，这些数据都是我自己实验得到的。你自己得到的实验数据？王之夏，反向构建先导化合物这个课题，在人王药业的3年里，这种课题王大教授有研究过。你的那些论文，从选题到数据推导，哪一个不是我熬夜整理再借给你用的？我支支吾吾躲躲闪闪，王大教授也可以说是我偷了你的课题，还是说这些年来我给你供养实验数据，帮你敲定实验方向，让你坐稳了医学界天才的位置，你就真以为自己有这个能力了？不是的，我也参与了这些题目，你是辅助我反向构建先导化合物的思路，我很早就有了构想，只是还没来得及做实验。我辅助你？那行啊，正好今天当着全国医疗界广大同仁，当着媒体的面，跟大家好好聊聊你的思路是什么，你这个选题的核心逻辑又是什么？记得这个课题是10年后才由国际顶尖的团队提出的雏形，后续经过8年的优化才形成完整的内容。以王之夏现在就说早就有了思路，怎么可能？我记不清了，我当时记在笔记本上，后来弄丢了。是笔记找不着了，还是你根本就没有思路？我真的记不清了。王大教授说我偷了他的思路，说这个选题是他早就构思好的，可关于这个选题的核心逻辑，却支支吾吾一句话都说不出来。大家不觉得可笑吗？更可笑的是，王大教授这些年来的论文数据，全是我在实验室里熬出来的心血，偏偏在学术上贡献最大的我，却成了王家不学无术的废物。我每天在实验室里熬夜做数据，成了在你口中在实验室里睡大觉。现在你们离开了我，你又给华中医学提交了新的论文，看来是王燕开始给你讲数据了。王燕，数据什么时候能发给我？啊，姐，你别急，这份数据是手写的，还没录入电脑。今晚我加班弄，明天一早就发给你。王燕说，一直以来数据都是他写好了放给你核对的，这怎么都是假的？我早就跟你说过了，那些数据是我熬夜算的，实验是我盯着做的，可你信了吗？你不是一直说我就是个不学无术的废物，处处比不上王燕吗？王大教授，记好，我在，你就是别人口中的医学天才；我不在，你就是被王燕的谎言耍得团团转的废物。姐，不是这样的，这些数据我也有参与整理的，都是李周，他故意夸大自己的功劳。姐，你跟我回家，我没有明解释。你怎么给我解释？我给华中医学的论文数据，就连基本的实验数据都是错的。我不会这样说。爸，我们都错了。在医学造诣上，我王之夏连李周的一根手指都比不上，他才是我们王家该珍惜的人。你们，我们错把真龙当成了废物。不信，是我花重金送出国读博的高材生，这些年你发表的论文，你的奖项，一向不是我引以为傲的资本。怎么可能比不过李周这个孤儿院出来的？他就是一个靠偷别人成果混日子的贱骨头，怎么可能有这么高的道德？爸，学历不代表能力，出身不代表一切。以后人王药业的事，我不再参与。我累了，先回去了。姐，你别走啊！对不起，王正，你可以看不起我的出身，但你不能否定我的心血。你口中的这个贱骨头，用无数个日日夜夜帮你女儿撑起了医学天才的名声。
替引以为傲的高材生，连实验数据都能算错，这不是造诣的问题，是你们早就被偏见蒙了眼。王总，就在刚刚，李先生的研究成果已经得到了国际医学界的认可。我们华中医学部已经收到了3位利贝尔医学奖得主的邮件，都对他的反向构建算法表示赞同。你眼中所谓的贱骨头，是华国以后医学界的支柱。不可能！老王，我们早就是一篇论文嘛，有什么大不了的？我们人王药业家大业大，一篇论文我们也垮不了。你放心，我们还有小妍，还有清河，怕什么？对，爸妈说的对，我可是华尔街公认的天才操盘手。最近我盯上了一只生物科技股，走势特别好，只要把我们人王药业的资金流投进去，不出3个月，肯定翻页。爸，你看，这是我近1周的走势，一直呈上升趋势，机构都在增资。走。爸，你放心，这次新药临床问题我已经全都解决了。今天在会展中心闹事儿的那几个人，我已经查过了，全是李周找的托，就是想故意破坏我们人王药业的名声。明天我就让媒体发布几条通告，再让几个专家解释解释，很快舆论就会压下去的。李周想用这点小事打垮我，简直是痴心妄想。那个逆子，我把他从孤儿院领回来，好吃好喝的待他。他倒好，翅膀硬了，就开始在我面前作威作福。小燕，别管李周他搞什么小动作，这款药必须迅速进入3期临床，绝不能耽误上市进度。是，爸，我已经全部安排好了。3期临床的合作医院，我已经联系好了，下周就能够启动。这款重磅的免疫药一旦上市，肯定能让咱们人王医药顺利上市。就是，他李周算什么？我们家小燕这么能干，以后人王上市了，小燕就是最大的功臣。对了，清河，我今天买的那只股票，下午收盘的时候，我看涨了5个点呢。要不，咱们从公司调出来一部分资金，专门成立一个投资部，交给你来打理，这说不定呢，比做医药还赚钱呢。清河，你这半年炒股到底赚了多少？爸，你看，这是我近半年来的收益。今天下午购入的那只明日医药，到收盘的时候就已经涨了5个点。照这个趋势下去，至少还能再涨10个点。不愧是我的女儿。明日我让财务调2000万，成立投资部，交给你全权打理。爸，你就放心吧，我一定会好好表现的。本来我是没打算掺和公司的事情，不过以后我要让他李周明白，离开了王家，他什么都不是。但我们王家离开了他，还有我王清河，还有小燕撑着。就是，咱们王家人才辈出，哪用得着靠李周那个白眼狼呢？这以后呢，小妍管医药，清河管投资，咱们王家是越来越兴旺啊！好，明日开始，小燕紧盯3期临床，清河呢筹备投资部，要让所有人能看看，王家离开了的李周只会越来越好。我爸今天跟我说，这次跟你见面聊得特别投机，说他很久没有见过像你这样既懂学术又有格局的年轻人了。是周老过奖了，我只是做了自己应该做的，不过能得到周老的认可是我的荣幸。不过你昨天在会展中心说的那句话，比起奖项，我更希望这个算法尽快用到临床，让更多的癌症患者看到希望，不仅打动了我爸，也打动了我。之前我投资众安生物，多少都有一些商业上的考量，可现在我坚信，这次投资绝对是值得的。我学医的目的是为了救人，我办众安生物是为了研发更好的药，救更多的人，
赚钱只是这件事情的附加价值而已。不过我可听说你当初离开王家，有不少人说你想自己创业赚大钱，想在王家人面前证明你自己。赚钱的方法有很多，如果我是为了赚钱的话，当初就不会选择学医。学医太苦了，周期又长，远不如其他行业来得快。这话你要是说给别人听啊，估计没几个人会信。你不信的话，咱们可以试试。试试？你手头还有闲余的资金吗？明日开盘的时候买入明日医药这只股票，记住，一定要在第7天尾盘的时候全部卖出，1分1秒都不能耽误。你来真的？明日医药最近确实涨势很猛，有不少人跟风买。你确定这个时候进场还能有收益？当然了，我自己也准备买一点点，就当是给公司赚一点研发经费。你说的一点点，到底是多少啊？最近公司的研发团队还有生产线都已经筹备完毕了，账户上还有20个亿，留下10个亿当做应急资金，剩下的我准备全部投进去。这就是你说的一点点。李周，你知不知道这10个亿投进去，要是出点差错，对公司的现金流影响有多大吗？明日医药前是轰动一时的大妖股，我要是没有记错，接下来7天会连续拉出涨停板，股价刚好翻倍。可第8天一早就会爆出财务造假的丑闻，股价连续跌停，最后直接退市。王家那笔投资，怕是要栽在这个上面了。周总，我李周从来不做没有把握的事情。如果这只股票出了任何差错，我让给你周安生物10%的股份。这么有信心啊？亏了算我的。行了，我得去一下研究室。周安生物这款新药，我得盯着点。比起股票带来的收益，我更在意这款新药什么时候能够临床应用，造福更多的患者。我养你们这群废物是干什么吃的？3期临床到这个阶段了，还能出现不良反应？问题到底出现在什么环节啊？王总，之前人王药业的几款药都是李周负责临床数据把控的，他对细节要求特别严，从来没出过这种事。要不我们联系一下李周，把他请回来，说不定他能看出问题所在。对，离了一个李周，你们就什么都干不了了是吗？我请你们来是让你们当摆设的吗？我马上就去安排研发部，今晚连夜排查问题。但王总，按现在的进度看，新药的上市时间恐怕会往后延。那就让他们给我没日没夜的干！要是延后1年半载，到时候就算研发出来了，市场早就被抢没了，这批药到时候也只能拿给母猪做产后护理了。王总，但要是强行赶进度，不彻底解决问题，后续可能会出现更严重的问题。我只给你们3天时间，要么给我把问题解决了，要么整个研发部给我卷铺盖走人。是。进来。小燕，刚刚我在走廊碰到汪副总，听他含糊提了一句，说公司新药3期临床好像出现了点问题，情况严重吗？不会影响到后期的资金周转吧？嗨，没什么大问题，我已经让团队去处理了。那就好。对了，跟你说个好消息，我们投资部今天全仓买入的明日医药，在刚刚收盘的时候直接涨停了。真的吗，金河姐？当然。你看，我们投资部今天赚了1000万。那款新药没了李周，能不能继续推进都是个未知数。既然清河炒股这么厉害，那我不如把研发部的活动资金转移到投资部，到时候赚的钱，业绩报表上也能算我的一份。清河姐，既然你在这个板块这么厉害，我有个想法，你看行不行？你说。我准备把公司目前所有的流动资金也都交给你帮我打理，多赚些钱，也能给公司多储备点流动资金，你看怎么样？小燕，你们研发部有多少活动资金？5个亿。5个亿？小燕，你没开玩笑吧？当然没开玩笑啦，这笔钱原本是给研发部应急的，那现在既然研发没什么问题，那不如先拿给你，先去赚钱，等赚到了钱再拿回来研发也不迟嘛。
好，小燕，你放心，我保证管好这笔钱，不出1个月，我就让它变成10个亿。到时候咱们也让爸妈高兴高兴。哈哈，我就知道呀，找你准没错。那这样，这笔钱我明天就让财务打到投资部的账户上。你放心，明天一早我就去公司，开盘就直接全仓买入明日医药。对了，你可别跟爸妈说这笔钱是研发资金，等我赚了钱再给他们个惊喜。放心，我有分寸。要是爸妈问起来，我就说投资部需要资金扩大规模，保证爸妈不会起疑心的。等着吧，保管5个亿变10个亿，他李周不过会写几篇破论文，又有什么用呢？真要论赚钱本事，还得看我们姐弟俩。行，我等着，到时候咱们一家人我庆祝庆祝。大家都看到了，明日医药连续7天依次板涨停，咱们投进去的5个亿已经变成10个亿了，但这只是个开始，我敢保证这只妖股后续至少还能再翻3、5倍。王总监，连续7天的涨停，可是明日医药还是没做出任何实质性的好消息，就连公司公告都只是正常经营的套话。这种纯靠资金拉抬的涨停，会不会是主力在准备拉高出货呀？咱们现在已经翻倍了，要不要考虑获利出局，入袋为安呢？小张，7天前你就在疑神疑鬼了，现在都翻倍了，你还在瞎担心？我姐姐在华尔街做操盘手的时候，你还在大学啃课本，她的判断还能有错？小张，我再说最后一次，今天之所以能这么早一字板封死，说明主力资金根本没有撤，后续还有很大上涨空间，继续持有，一股都不准卖出。谁要是敢私自减仓，直接按照违反纪律处理。小燕，你看，才7天，5亿就变10亿了。我说过会让你惊喜的，等着吧。用不了多久，爸妈一定会对咱们刮目相看。他李周算什么？还是姐姐厉害啊！哦，对了，我今天刚抽给你20亿，你都买进去了吧？说来也巧，刚刚竟然还有人卖出，我就直接全部帮你买进。明天开盘，大概率依次板涨停的。所有股票在刚刚都已经卖完了，不过我还是不明白，今天一早还在一字板涨停，明明还有上涨的空间，为什么要卖掉？没有为什么，见好就收而已。股市里没有永远的涨势，现在资金已经翻了1倍了，足够了。你一下子投入10个亿，赚了10个亿，还说算是小玩。要是这都算小玩的话，那市面上那些投资公司都得关门。对了，你怎么那么确定今天要卖掉？你就不怕明天还涨停？我说我能未卜先知，你信吗？现在你说什么我都信。我听说人王药业也买了这只股票，正在庆祝呢。明日医疗这只股票，对于他们来说可是棵摇钱树。摇钱树，我看呐，更像是一颗裹着糖衣的炮弹，开始尝着甜，炸弹一旦炸了，连渣都不会剩。你是说这只股票要出事儿？明天明日医药财务造假的证据一早就会被曝光，到时候这只股票会历经29个跌停板，一路跌到退市。王家投进去的5个亿，连零头都收不回来。可他们公司也没看出太大的问题啊。股市里的风险向来都藏在看不见的地方。你以为它还有上涨的空间，但这可能是主力最后的诱惑。王总，不好了！明日医药现在受舆论影响，股票持续下跌。快，全部卖掉，不管多少钱，能卖多少算多少。快！王总，卖不出去呀！现在集合竞价就被天量分单分4跌停了，分单量超过了500万手，咱们手里的几千万股连投票的资格都没有。什么？怎么可能？不就是一个舆论吗？王总，你快看！王总，这个公司就是个皮包公司，这些年一直在连续亏损，之前的上涨全是为庄家拉抬出货，现在新闻一曝光，根本就不会有人来接盘，以后肯定还会持续跌停。
我们的钱，他手全亏光了。什么？姐，这怎么回事啊？昨天不好好的吗？我今天从研发部调来的20亿，不会都没了吧？没了，全没了。李周，明日医疗的财务造假新闻真的被爆出来了。今天一开盘就被天量封单定在跌停板上，看这趋势，后续至少还有10几个跌停板，退市都有可能。你怎么一点都不惊讶呀？现在网上都炸锅了。意料之中的事情，我早就跟你说了，昨天一定要卖掉。你怎么知道的这么精准？李周啊，我做了你最爱吃的清蒸鲈鱼，妈有些日子没见你了，晚上有空回来，我们一起吃个饭。吃饭，像以前一样，我搬个小板凳坐在厨房前面，看着你们一家人吃饭，等你们吃剩了，我再捡剩下的。怎么会呢？是妈以前错了，你告诉妈，你还想吃什么，妈亲自下厨给你做。不必了，现在我想吃什么就可以做什么。要是没什么事情，我就挂了。哎，别，这再怎么着，咱们都是一家人的。晚上你回来，你爸还有事情跟你说呢。是吗？行，我晚上会回去一趟。正好，我有一些事情想和你们彻底说清楚。李周，王家人现在肯定是有事求于你，你一个人去，万一王家人对你胡搅蛮缠怎么办？我跟你去，没准还能帮你呢。小燕、清河，你们两个胆子真大，敢私自把研发部的20多个亿挪去炒股。现在公司现金流断了，银行还在催贷，公司怎么运转？你们俩倒是说说看。爸，我也是想多赚点钱，为您分担压力啊。谁知道明日药业这么快就爆雷了？就是啊，爸。明日医药财务造假这种事儿，我之前操盘的时候从来都没有见过，这就是个意外，也不能全怪我们呀。行了，现在说这些还有什么用？当务之急是解决资金问题。老公，您放心，我已经让李珠回来了。您忘了，以前只要我们对他好点儿，给他口热饭吃，他就什么都听我们的。他现在给周总走得近，只要他让康泽药业给我们投点钱，这次我们王家的难关不就度过了吗？妈说的对，李周那张脸刚好给周小姐，只要让她在周小姐面前吹床头风，让康泽药业给我们投钱，还不是手到擒来的事。到时候不仅能补上炒股的窟窿，研发也能继续推进。这个逆子，关键时候也只能起这点作用了。都准备好了吗？您放心，我全部都准备好了。他再怎么变也是我儿子，只要我哄哄他，他就会跟狗似的乖乖听我的话。哎，这个白眼狼回来了。小周，你可算回来了，来，快进来。这位是周总吧？您请进。饭我就不吃了。这次回来是有几件事情要和你们彻底说清楚。逆子，妈下午3点就去菜市场买菜回来做饭，你什么态度？眼里还有没有长辈？是啊，小周，妈做了你最爱吃的清蒸鲈鱼。来，咱们坐下来，有什么事呢？边吃边聊。逆子，是要反了天了！迟来的亲情比草都贱。当初你们把我领回来以后，有让我上桌吃过一顿饭吗？行了，都别装了，看我回来有什么事情，直说吧。小周，你怎么能这样说呢？你是我们的孩子，再怎么着，我们也是一家人。咱们王家出了一点状况，所以才叫你回来商量一下怎么解决。
你总不能看着我们王家倒闭，让别人说你忘恩负义，你说对不对，周总？李太太，说话要注意分寸。李周是我的合作伙伴，我尊重他的任何决定。王家和我有什么关系啊？王正，你亲手签的断亲协议书，你忘了？那只是当时说的气话。你是我的亲儿子，王家现在有了困难，你怎么能坐视不管？亲儿子，当初你们骂我是累赘，逼我交出实验成果，还说我忘恩负义的时候，怎么不说？现在公司走投无路了，想起来我这个亲生儿子，不好意思，王家儿子这个称谓我担不起，而且我也没有义务帮你们填窟窿。小周，你怎么能这样说话呢？再怎么着，我们也养过你，你必须帮我们，就当是还我们的养育之恩。好一个养育之恩！我猜你们应该是跟风投资了股市，亏得血本无归，走投无路了，才想起我这个被抛弃的亲儿子吧？那只是个意外。哎，你可是华尔街的天才操盘手啊，现在怎么说是意外了呢？行了，我过来不是听你们找借口的，我是想告诉你们，明日医疗这只股票会历经29次跌停，直至彻底退市。你们呢，趁早做打算吧。退市？怎么可能啊？信不信随你们，反正我言尽于此。你为什么这么肯定会经历29个跌停？这么具体的数字，它是怎么来的？他肯定是瞎说的，肯定是想动摇我们军心，想看我们笑话的。你们这个一家人是怎么有脸说出这句话？瞎说的！你们知道他在明日医疗这只股票上到底赚了多少钱？你们知道他在明日医疗这只股票上到底挣了多少钱？他炒股赚钱，还和我们买的同一只股。周总，我尊重你和康泽药业的实力，但是你说李周在今天这个只股票上赚大钱，他连 K 线图都未必看得懂吧？玩笑，李周在7天之前耗资10个亿全仓买入明日医疗，而就在收盘前，这只股票还在1字板涨停的时候，他已经清仓全部售出，净赚10个亿。他这种精准到分钟的操作，你说他是瞎说的？什么？净赚10个亿？他怎么可能啊？这是我的私人账户，跟着李周买了2000万，现在已经翻了1倍了。至于李先生的账户，因为涉及到公司资金的操作，改天我让助理发一份截图到王先生的邮箱，让你们看看你们口中不懂得投资的李周在投资界是如何挥斥方遒的。你怎么知道在昨天收盘前卖明日医药财务造假新闻是今天才爆出来的？你怎么可能提前预判得到？主力抬高股价是为了出货，当一个股票持续性涨停，却没有实质性的利好作为支撑，就是这只股票风险最大的时候。怎么，你一个从华尔街出来的天才操盘手，不会连这都不懂吗？你就是个废物！小燕说了，你在学校学习成绩是倒数，在公司实验室天天睡大觉，怎么可能懂投资？你就是瞎猫碰上死耗子！废物。是，以前我把你们当家人，不想和你们争，处处讨好你们。你们说我是废物，我认；你们说我学习成绩差，我不争辩。可如今我们已经断亲了，你们算是什么东西，也配给我贴标签？王大教授，我的学习成绩，后来你有去查吗？你眼中这个成绩倒数的差生，论文刊登在华中医学的头条。你有好好看看吗？至于你，所谓的华尔街天才操盘手，拿着王家20多个亿的巨额资金，不做调研，不分析财报，凭着感觉就投资了一家财务造假、即将退市的公司，给整个家族带来灭顶之灾。就你这种水平，也配称之为天才，也配喊我废物？还有你，王燕，
你们研发的那个免疫药，趁早停了吧，强行上市也是害人。我研发的新药已经过了3期临床，下一周即将提交上市申请，到时候你们可以过来看看，到底是谁在实验室里天天睡大觉，又是谁在真正做对患者有用的研发。逆子，人家现在有了难，帮就算了，在一旁开笑。既然投资股票赚了10个亿，你就不能拿出来挽救一下我们王家吗？做梦！我赚钱是为了研发新药造福患者，不是为了给你们填炒股亏空的窟窿，更不是为了让你们继续挥霍。逆子，逆子！明日医疗这只股票一定会退，是我说的。你们最好趁早做打算，这是我留给你们最后的情分。以后啊，不要再打我的主意，我们已经1刀2断了，我是不会救你们的。那我们王家岂不是彻底完了？皇上呢？这日子以后怎么过呀？小周，妈知道错了，咱们还回到从前好不好？这一次，妈一定做个好爸爸。以前我需要你的时候，你一点母爱都没有给我。现在我不需要了，你也不用再假惺惺的。还有，趁早把公司卖了，拿到的钱足够你们一家人享受好几年安逸的日子，总比最后破产清算的时候连住的地方都没有强。那是我们王家几代人的产业，是我的命，就算是死，也不会卖。卖不卖随你。王燕这个人，人品极差，又没有什么真本事，除了会推卸责任，就是玩弄心机。你们呢，还是趁早把他赶出公司，赶出王家，否则你们的下场只会更惨。哥，你怎么能这么说我呢？我也是为了王家好呀，我这次就是运气差了一点。是不是？你自己心里清楚。他们到底是我家人，王爷这人心思歹毒，未免见此，听不听就看他们了。豆豆，咱们走吧。小周，爸爸，我们真的错了。小周那篇论文发布后，很快就在医学界引起了轰动。江城大学现在都在邀请他回去做演讲。要是他还是我的弟弟，该有多好！我就可以凭借他姐姐的身份当上副院长了。姐姐，你说我要是以前对他好一点，这次投资明日医药之前，他是不是就会提前提醒我？这样我也就不会亏进去20多个亿，把家里拖垮。都怪我没用。如果当初我没有听二姐的话，没有挪用研发资金去炒股，家里就不会变成现在这样。要不我还是离开这个家吧，省得留在这里给你们添麻烦。说什么混账话！以后你就是我王征的亲儿子，王家未来的继承人。哼！好，爸爸，不过家里造成现在这样的情况，都是那李周造成的。听说他要发布新药了，只要我们把他的新药药方抢过来，我们再研发上市，那不就可以帮我们王家突破难关了吗？你说的没错，到时候会乖乖的让他回来跪下认错，继续为我们做研发。你是不是很难过啊？可能吧，或许这就是我的命，注定孤苦无依啊。那可不一定。以后有我陪着你。今天对全国数百万糖尿病患者来说是个重要的日子。周安生物研发的糖裕1号，经过严格的临床检验，今日正式推向市场。
接下来，让我们用掌声有请周安生物周总为我们介绍这款新药。这是我们周安生物成立以来研发的第一款新药，经历了3期临床验证，能够将糖尿病患者的血糖控制达标率提升80%，生活质量提升1倍。今日起面向全国上市，为更多患者带来福音。王家人怎么了？各位，我们今天来到这儿是想告诉大家一个真相。真相？之前李周在人王药业做研发，如今王家和李周之间还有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吗？各位猜的没错，我今天来就是要告诉大家这个秘密，那就是李周，你这糖玉1号根本就不是自己研发的，而是偷我们王家的技术，把我们人王药业的糖尿病药成果换个名字就上市，哪有这种天理啊！记者朋友们，李周曾经是我们人王药业实验室的一名员工，偷了我们糖尿病药的核心配方和临床数据，摇身一变成了周安生物的董事长，是赤裸裸的盗窃。他以前是我们的孩子，我们供他吃供他穿，可是他为了赚钱，连自己的家都不要了，还背叛自己的父母，偷我们的技术去赚钱，他的良心被狗吃了。什么？这药物竟然涉嫌盗窃？李周先生，这到底怎么回事？姐，你别多管闲事。李周敢背叛我，今天是他活该。你们说我的糖玉1号偷了你们的技术，证据呢？当然有证据，这就是2年前我们人王药业对糖尿病的研发方案，这就和你的糖玉1号成分极其相似，你敢说没有偷？就一张皱巴巴的纸，就说是我偷的，真可笑啊！我在王家待了这么多年，怎么不知道你们还有过糖尿病药物的研发呀？你说没有就没有吧？糖尿病一直都是我们人王药业秘密进行的研发项目，只是没有公布吧？你以为你换个包装、改个名字就能够瞒天过海，把我们的成果说成是你的吗？我何须瞒天过海？都上来吧！台上的这几位，王家应该都不会陌生吧？他们都是在王家工作了10年以上的老员工。最长的赵组长在人王集团待了15年，全程参与人王集团所有新药的研发。他们现在已经是我的核心研发部部员了，你们不妨问问他们。我是人王药业原研发组组长赵德清。人王药业自成立以来，从来没有启动关于任何糖尿病药的研发项目。周安的这款糖玉1号，全是李总带领我们从零开始做的，跟人王药业没有任何关系。这是人王药业研发记录员的研发日志，上面详细记录了每一年的研发项目。这上面根本就没有任何关于糖尿病药的研发记录，我也可以为我的话负法律责任。还有人王药业之前那几款能拿得出手的新药，全是李总当年熬了无数个通宵才研发出来的。而王燕王副总去年才进入公司，连实验室的基本操作都不熟，研发方案都看不懂，怎么可能主导糖尿病药的研发呢？王副总手里拿的那张，我看更像是照着糖玉1号的成分表临时抄上去的吧。现在怎么办？你问我哪知道怎么办？李周，这一定是你找的演员，是你让他们撒谎陷害我们，他们说的一定是假的，假的！陷害？你问问台上的这些人，哪一个不是对你满腹苦水？不然他们为什么放着人王药业的老工作不做，自愿降薪也要来到周安生物？都是被你逼的！被我逼的？我每个月按时给他们发工资，还给他们涨奖金，我哪里逼他们了？哪里？因为你无能，你根本就不了解实验步骤，却偏偏非要插手研究，把
他们辛苦几个月的实验成果改得面目全非，就是为了在王峥面前邀功。像你这样的领导啊，谁能和你共事啊？我早就和你说过了，我从来没有在实验室里偷懒睡过大觉。你不信，偏要听你这宝贝养子的话。现在跟了你10几年的老员工就站在台上，你问问他们，是谁每天在实验室里熬到凌晨？又是谁在实验室里偷懒睡大觉？不，一定不是这样的，肯定是你们弄错了。小燕，小燕她不是那样的人。弄错？人王药业的监控你从来不看，只听王艳在这里给你颠倒黑白。现在他们就在台上站着，我要你亲口问问他们，是谁在实验室里偷懒睡大觉？赵组长，你们说到底是谁在糊弄我？以前在实验室，到底是谁在天天睡大觉不干活？王总，这是去年3月到6月的实验室值班记录，这上面有我们每个人的签字。您可以看看，李总那时候基本上每天都是最后一个，值班记录上的离开时间全是凌晨0点以后，而王艳、王副总3个月里一共来过实验室5次，每次待了不到半个小时，还有2次在睡午觉，值班记录上可都有备注。王总，您再看看这里，这是我们免疫药3期的实验报告。王副总说数据不好看，就私自把副作用的发生率降低了20个百分点。因为这事，我们3个才彻底寒了心，决定要离开人王药业。小燕，他们说的都是真的，你真的？哦，不是的啊，是他故意陷害我，是李周让他们这么说的，我没有篡改数据，我也没有睡大觉，我只是有点累了，休息而已。老王，你可别相信他们，小燕那么懂事，肯定是李周嫉妒小燕比他强，所以才派这些来挑拨你们父子关系。你的话你不能相信。关系有这个必要吗？我和王家早就已经断亲了。今天要不是你们在这里咄咄逼人，我都懒得管你们这些破事。真相原来是这样，王正先生，面对值班记录、实验报告，还有老员工的证词，你现在是否相信王副总是否存在失职行为？王岩先生，您打算怎么解释值班记录和实验报告？但人王药业的免疫药，既然数据存在造假，那未来的患者他们的健康安全如何保障？够了，李周，你收买这些人，让他们演这出戏是给谁看啊？不就是想让我们王家身败名裂，自己独占医药市场吗？你就是个黑心的骗子！花钱演戏，王艳，你现在就可以让你的人去查查赵组长他们的银行流水，看看我李周有没有给他们打过1分钱。你自己天天在王峥面前演戏、改数据、睡大觉的时候，怎么没有想过今天会被当众拆穿？各位记者可以看清楚，这是我近半年的银行流水，除了周安生物的工资外，没有任何额外的转账。我们来这里不是图钱，是想能安安心心的做研发。我永远都叫不醒一个装睡的人。王峥，值班记录、实验报告、员工证词、银行流水，这些证据通通都在你面前摆着，你还是不信？你宁愿相信一个满口胡话的养子，都不愿意相信跟了你10年的老员工，你的亲生儿子。人王药业的面网是你自找的。李周，你这个逆子！我们王家现在这个样，都是因为你。从国务院给你接回来，我就没有过1天的好日子。小燕来我们家这么久，从来都没有发生过这些事儿，就是你克的我们王家。我克你们王家，你们是不是忘了？当初是你们去孤儿院主动领养的我。我在王家的这些年里，天天在实验室里熬到凌晨。我给人王药业研发出来了2款核心产品。那个时候，你怎么不说我克你们王家？不你吃不你穿，你在公司做点事怎么了？你看看你现在，不仅不帮我们，还联合这些外人来欺负我们，就是一个白眼狼。害你们！是王艳她挪用研发资金去炒股，把整个王家拉入深渊。是王艳篡改实验数据，差点害了临床患者。是你们偏听偏信，非要宠着一个满口谎话的养子。离开了我，他的无能和贪婪就全部暴露出来。
不是我克你们王家，是我离开了以后，你们就暴露出了本来的面目。各位记者可以作证，李总当时在人王药业的时候，我们研发部每年能出2款新药，公司营收翻了3倍。而自从王燕王副总接手研发部之后，不仅没有再出1款新药，还把之前的研发资金全都挪去炒股亏空，这才导致了公司现在的困境。李青女士，面对赵组长的证词，你有什么回应？你认为王家的衰败真的是李周导致的吗？人王药业挪用研发资金的具体数额是多少？人王药业挪用研发资金的具体数额是多少？李周，你别太过分，家丑不可外扬。你在这么多媒体面前揪着我们王家不放，不就是想让我们身败名裂，你好独占江城的医药市场？别把自己说的那么高风亮节，你骨子里不就是一个为了利益不择手段的小人吗？为了钱不择手段，我们团队熬了无数个日日夜夜，几十亿资金研发出来的新药，在你口中就成了不择手段。你少装了！以前你在王家的时候就偷过我的翡翠项链。像你这种从小手脚不干净的坏人，别以为换上了西装，站在高台上攻击父母，就能成为道貌岸然的伪君子。我研发药品，从来不是为了赚钱。行，既然你说我是为了钱不择手段的坏人，那么今天就当着媒体、当着观众的面，隆重宣布一件事情：我周安集团研发的新药唐玉1号即日上市，至今年年底，所有患者免费使用。我的天哪！我第一次见到这么有良心的企业，耗资数十亿研发的新药，竟然直接免费给患者用，这才是真正的医者仁心。李总掏心掏肺做研发，他的家人竟然还说他为了钱不择手段。这都是一家什么人？为了抹黑李总，连瞎话都编得离谱，他们才是真正的不择手段吧？现在你还能说我是为了赚钱偷东西？像我这样的人，需要偷你的项链来赚钱？可是我李周做事向来光明磊落，是我做的，我认，不是我做的，谁也别想泼脏水。现在你们可以滚了，别等一会儿啊，我找人把你们丢出去，到时候丢的可就是你们的脸了。姐，算了，别在这丢人，我们斗不过他。让大家见笑了。刚才只是一场闹剧，接下来让我们回归正题。现在由我们研发组赵组长赵德清为大家详细讲解唐玉1号的核心成分以及疗效作用，让大家真正的知道这款新药能为患者带来什么。各位媒体朋友们、观众朋友们，唐玉1号的核心成分是我们团队经过无数个日夜，熬了无数个通宵，才制定了一个基本的研究方案。怎么，刚解决完闹剧就躲出来透气了？对不起，没有和你商量，就擅自把唐玉1号免费给患者使用，这涉及到公司数十个亿的资金投入。如果你对我有什么意见，或者董事会那边有什么质疑，所有的责任和赔偿我一个人承担。李周，你未免也太小瞧我了吧？是，什么意思啊？我投资周安生物不仅仅是为了赚钱，更是为了研发更多的药物，治疗更多的病人。而你也一直坚持做药物研发的初心，高兴还来不及，我怎么可能有意见？我还以为你会担心公司的现金流。现金流的问题我早就做了预案，之前明日医疗的那笔投资收益本来就打算留一部分用作于公益的，现在正好用作于免费增药，一举两得。再说了，能跟你一起做真正有意义的事，比赚多少钱都值。现在看来，我们之前的确
诬陷的小周那孩子。今天我让人去实验室调出了近3年来视频监控资料，小燕这孩子人品的确差得离谱。这几年来，小燕这孩子几乎没有去过实验室，她却在我面前天天说小周偷懒睡大觉，到黑白泼脏水，我们居然都相信了他。赵德清他们都是跟了我10几年的老员工，他们不会胡说。我宁愿相信小燕是他一时糊涂，更不愿相信我养了一个只会撒谎的白眼狼，更不愿意去承认我亏欠李周那么多。我们都错了呀！我们竟然相信一个养子的话，把自己的亲生儿子当成废物，当成累赘。我还把他赶到厨房门口吃剩饭，逼他交出研发成果，还签了断签协议，把他赶出家门啊！我怎么那么糊涂呀？都是我们错了，都是我们眼盲心瞎，怪不得李周不认我们，都是我们让王家沦落为今天这个地步。你说我们当面去给小周承认错误，把王岩赶出家门，小周会不会回心转意，重新认我们？我看可以。回头我就找人把股权转让给小周。你们既然为了李周要赶我走，休想！我有点不舒服，先回房间休息。今天无论如何，你们一定要把李周给我找回来。有高血压，有人呐？有人吗？妈，你没事吧？还好我路过，听到了动静，提前给你准备了药。是你谢谢。你给我吃的是这么药，我怎么这么难受？送你归西的药啊！妈，你和爸不是要把我赶走，让李周回来吗？我怎么可能让你们如愿呢？可是你妈呀！你怎么能这样对我？你怎么能害我？妈，你要把我赶出王家，断我活路，那我只能先送你上西天了。等你和爸死后，王家的家产、公司就都是我的了。啊，该吃药了。少在这假惺惺的，我不想让你伺候我，叫小妍来。小妍她去跟朋友出去玩了，一时半会回不来。妈，我也是您的儿子呀，我怎么就不行？你怎么能跟小妍比呢？我还害怕你毒死我呢。你这种从孤儿院回来的泥腿子啊，安的什么坏心呢？我可不敢让你伺候。那妈，你不要忘记吃药啊，早上一片，晚上一片，不要服错了剂量。我把吃药的时间和剂量写在了便利贴上，贴在你的床头，你一眼就能看见。小周，是妈妈错了。妈，你就安心走吧，我会好好照顾爸的，也会好好守护好只属于我的人王药业的。妈，你身体不舒服，现在感觉怎么样了呀？妈，你没事吧？妈，你醒醒，你别吓我呀，妈！妈，这是怎么回事？你说话呀！这到底怎么回事？爸，姐，我也不知道呀。我来的时候
妈就已经死了。妈，对不起，我就应该早点来，你就不会有事儿了。爸，怎么办？我以后再也没有妈了。王艳，妈是怎么死的？你真的什么都不知道吗？姐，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啊？姐，你说什么意思呀？我听不懂，妈。听不懂？王艳，你半个小时前就进了妈的房间，这是监控拍下来，一清二楚，你还说好狡辩的？你怎么会有这监控？家里不是只有客厅和走廊有监控吗？自从上次医学交流会后，我就觉得你不对劲，所以在爸妈的卧室还有楼梯拐角处都安装了隐秘摄像头，没想到竟拍到了你害死妈的证据。小燕，这下说的是真的吗？你害死了你妈？爹，你怎么能那么做？那可是妈呀！是能怎么样啊？要不是他把我赶出王家，我为王家付出这么多，是他要断我活路。王家的家产本来就应该属于我。警察同志，你们赶到了吗？王艳已经亲口承认，她害死了我妈。你们现在赶紧过来！我是王家继承人，你不能抓我！爸，姐，救救我！救救我！我不想被抓！救我！救我！你怎么来了？这是人王药业的股权转让，我已经签字，只要你签字以后，这王家以后都属于你了。把王家交给你，这王家也不算回到我的手里。好，我同意收购人王药业，但不是为了王家。以后我会整合两家公司，推进研发，继续做对患者有意义的事情。王爷已经被判了死刑，下周就要执行了。以前是爸糊涂，是爸对不住你。过去的事情就让它过去吧。现在我只想搞好研发，以前的恩怨啊，早就不重要了。好，你妈已经死了，要是能原谅爸爸的话，以后有空的时候就回来看看爸爸，哪怕是少坐一会儿也好。李总，好消息，咱们专安生物的上市申请证监会刚刚批下来，咱们马上就是上市公司了。太好了！公司一旦上市，我们就可以募集更多资金，扩大研发团队，做更多有用的事情了。叔叔，下个月我和李周就要结婚了，到时候你可得来给我们证婚啊！咱们一家人也该好好聚聚。我可以去吗？你想来就来，不想来就算了。好，我一定去。看到你们结婚，爸爸就放心了。